在我们的饭桌上啊，鸡鸭鱼肉啊都是美食。常常呢，有没有鱼，什么样的鱼，怎么做的鱼，标志着我们这桌饭的水准的高低。鱼虽然非常的美味，营养也非常的丰富，但是现在的鱼啊，还是有很多健康方面的风险。今天呢，我们就来仔细的说一说，我们在吃鱼的时候需要注意哪些会影响我们健康的因素，特别是在准备怀孕的或者哺乳的妈妈们一定要关注这个问题。健康是我们最大的财富，让我们一起管好它。我是杨医师。关于吃鱼我们每个人可能都有很丰富的经历和经验。在这个视频最后呢，我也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个人的故事我们首先来看一下美国 FDA 在2021年10月专门发布了一个关于吃鱼的建议。这个建议呢，主要是针对孕期或者是哺乳期的妇女，以及呢1到11岁的小孩。因为吃鱼对小孩的生长发育，特别是对他的大脑、脊髓和免疫功能呢都非常的重要。但同时呢，小孩子吃鱼呢又容易受到鱼里面含有的各种重金属特别是汞的影响。因此呢 FDA 呢就把这样一个问题呢提出来，因为它既重要又有风险。我们来看一下它为什么重要。大家现在看到呢，就是 FDA 发布的这样一个推荐它在刚开始的时候就讲，这个鱼在怀孕期、哺乳期小孩的早期生长发育的时候呢，特别是大脑发育的时候呢，提供了关键的营养。这个营养呢，就包括欧米伽3里面有 EPA 和 DHA， 以及呢欧米伽6。我们讲过，欧米伽3和欧米伽6都是身体必须的脂肪酸它们的比例呢应该在4:1到1:16呢稍微多一点，但是不能多太多。为什么不能多太多？以前我们的视频呢都介绍过，因为欧米伽6呢它是促进炎症发生的太多了以后呢会造成身体的慢性炎症。第二个，鱼里面含有铁、锌这些呢对我们免疫功能都非常重要。同时呢，它含有碘大家知道碘对我们甲状腺功能非常关键甲状腺呢也是我们生长发育呢必要的内分泌系统。还有呢就是胆碱，胆碱是我们大脑的认知功能神经肌肉传导都必须的营养物质。除此之外呢，这鱼里面还含有丰富的蛋白质、维生素 B12、维生素 D 和矿物质硒等等。既然营养这么重要，那么我们必须吃多少才有可能补充够呢？这个 FDA 是这么建议的，对于怀孕的和哺乳期的女性呢，一次的量呢大概是4个盎司，一个礼拜呢吃2到3次。但是呢，这个选择很重要，选择什么我们在后面讨论。对于小孩子来讲呢，它是根据他的年龄来的。比如1到3岁的时候他一次是1个盎司，一个礼拜吃2次。如果是4到7岁，一次呢吃2个盎司，每周吃2次。如果是8到10岁每次就是3个盎司，一周吃2次。如果是11岁，那就是每次4个盎司，一天2次。那对于我们成年人来讲，一次呢是8个盎司，每周2次。吃多少只是一个因素，关键的还是看你怎么选择。那么在选择的时候，最重要的是避免那些含汞量非常高的鱼。FDA 专门点名了这样几个含汞量非常高的鱼。第一呢，就是国王鲭鱼，特别是大的，它的含汞量很高。其次呢是旗鱼，孕妇和儿童都是不能吃的。还有就是橘皮鱼，同样含汞量很高。另外就是剑鱼和瓦氏鲇鱼，这些墨西哥海湾上的这个鱼含汞量也是非常高的。最后就是大眼金枪鱼，这种大眼金枪鱼它跟那些罐装的金枪鱼不太一样，含汞量很高，所以这些鱼呢都应该避免。大家看到这可选择的鱼还是非常多的，大概有30多种。比如说黑色的鲈鱼、螃蟹、小龙虾、沙丁鱼、比目鱼、牡蛎，还有三文鱼这些呢大家可以在这个单子上看到。但是不管怎么样呢，还是要
尽量的在深海捕捞的野生的鱼，因为这个饲养的鱼经常由于添加各种各样的饲料，也由于环境和土壤的原因呢会有一些污染。总的来讲呢，在这个鱼的食物链的越上端它吃其他小鱼越容易呢含汞比较高，同时呢它的年龄越大体积越大，存活的时间越久，它身体积累的呢重金属的含量呢就越高。所以呢大家呢尽量吃这个小鱼小虾，特别是那些靠吃草吃海藻长的这些鱼。当然了，现在的主要问题呢还是环境和水的问题。我小的时候住在这个包河公园的附近，那包河里面就有很多的鱼，而且很大，那个鱼头蒸出来就是一锅汤。大家可能不知道，这个鱼还是有舌头的。我母亲小的时候就把这舌头挑出来给我吃，说是吃鱼头聪明吃鱼舌头呢将来会说话其实大家知道，这个鱼只有7秒钟的记忆鱼也从来不说话。但是这些鱼里面的重要的营养物质呢，对这个小孩的大脑发育呢还是非常重要的，只是我们要注意里面的这个重金属的污染问题。如果呢亲朋好友钓了鱼请你吃的话，你也要看看这个鱼是从哪里钓出来的这个周围的水质环境是什么样子的。我相信大家在吃鱼方面呢都有很多经验请在留言区呢跟我们分享。如果您有什么问题也提出来。谢谢您收看我们的节目，欢迎大家点赞、转发和订阅。端倪世界守护健康，我们下次节目再见。